大家好，我是小伟，我今天又来这里钓鱼了。哎，先别动。你要拿这个桶桶啊？啊，不好整哦。怎么的？吃东西啊？要你拿搞？我去你吃不我的。少拿的。哎呀，多拿几副就行的。先把捆哦，不行搞了，你捆多多的我不得搞。同样拿几部。反正能不拉尽量不拉，肯定。你们才晓得那个哈数的。可以哈。又到这个地方了，我操！压下面一条，慢点，慢点哦。喝酒来着，这是划的嘴都是按一口皮烟嘛，一直吸的。慢点哦，辣椒子要腾腾走，辣椒子腾腾走。你还不弄？慢点哈，弄的噻，不要高兴，这离河又近哦，这下去都弄河头过着说。哎呀，这个那不。长滩嘛，这就是。慢点，哎呦，那就跟大家。我们。我不会，喜欢什么不好，偏要喜欢钓鱼。这下好了，他妈的！喜欢什么不好？你要喜欢钓鱼。我操！这是捉。哎，想喝点水，喝点水压压惊。哦，早上家也在北浪口的，对。好，就这样。你看，这个大鲫就在这里，游，它就不吃，有什么法？哎，这样。哎，今天天气倒是好，但今天空军啊，但现在就掉了一个，白费我爬这么远，翻山越岭的。今天算是空军了吧，没钓到鱼，没口，不知道怎么烤的。看看今天的鱼货。
4条鲫鱼，下次打死也不来了。再见了，拜拜。